走过多少路口，听过多少叹息，我认真着你的不知所措。这种迷茫心情，我想谁都会有。再近一点，满足我心中小小的虚荣。其实你，就是你，其实你并不知道，在我心中你最美，就像风雨过后天边的那道彩虹。如果你疲倦了，你不知该往哪走，就留在我身边做我老婆好不好？我不可宽阔的臂膀也会是你的温暖怀抱。如果明天的路你不知该往哪走，就留在我身边做我老婆好不好？我一定会承受你额外的小脾气，或许我还能给你一点意外，一份欢笑，一个简单温馨的笑我陪你日出，陪你日落，到老。王琦，你真的还以为今天是一场生日 party 吗？我觉得我首先要向你道歉，因为我知道我是一个很善变的人，但是爱你这件事情却是我维持了11年不变的事。我希望你可以答应我的求婚，但是我觉得一般的求婚台词都不套用在我跟学姐的身上，对不对？因为我跟你爱情长跑了12年，我觉得如果我只有问你我愿意，这有点太过于肤浅。我想要问的是，你愿不愿意陪着我一起成长，无论未来的大小难关，我们都会像高中时候一样手牵着手一起计划出去玩的事情，一起规划考试要考些什么，甚至一起规划我们下课时候要吃些什么东西。不论到几岁，我都希望我可以跟你一起牵手，好吗？